你好，是这样的，现在就是我老公已经第二次起诉我要跟我离婚了，嗯我不想离婚，我想咨询你一些问题。嗯是这样的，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35了，我老公比我大一点儿，他53，我们俩属于二婚重组三十五、家庭，五十三。哦，他53，他比你大多少？53减35。18。他刚开始哦跟我说他大我10岁，那结婚的时候我才发现他是大我18岁，哦，这样，那你们俩当时是二婚吗？对，属于二婚重组家庭。哦，那他好，继续。这边呢，我们俩结婚有4年多了，快5年了，没有，这个是渣女什么呀？我还没说呢，就是还渣女，就是我们俩没孩子啊他有一个儿子已经成家了，在另外一个城市，离我们这儿有点远。啊我有一个闺女，今年10岁了，啊我们俩没孩子，然后那个我们现在是属于一家三口吧，一起过日子。嗯他呢，就是之前跟我说的是他大我10岁，然后呢离异过一次，后面领证的时候我才发现他大我18，然后呢我是他第三个老婆了，他前面有2次嗯离那个婚史，我们也是一个朋友介绍认识的。嗯就是最近他跟我提出那个离婚嘛，他说可能就是最近这半年我不同意跟他在一块儿休息，因为我实在是有点忍不下去了，怎么了他？你知道吗？他现在虽然才53，但是他怎么说呢？他不修边幅啊，平时你看他吧，那样子就像六七十岁老头儿一样，真的。什么意思？你嫌他老了？那当时找他的时候，老不老？当时找他的时候他还不到50呢，啊人还可以，怎么到后面怎么越来越懒呢？啊我让他就是平时打理一下自己的外在形象嘛，他说没那必要啊，都50多了。他原来这样吗？就结婚之前他这样吗？结婚之前倒没有，该刷牙还是刷牙的，那该刮胡子还是就是他刮一下。结婚之前是一个状态，就是很爱很打扮自己，结婚之后立马就那什么了。他结婚之前倒也不是说很打扮自己，就正常呀，你该刷牙刷牙对吧？你该刮胡子刮胡子。他现在就不，他现在就自由了，就放飞自我了那种，喜欢喝点儿，还老喜欢让我给他做面条，他就点大蒜吃。有时候哦，他吃大蒜就面条，你受不了？不是那口气有点太熏人了，你知道吧？刷刷牙不行吗？那他不是不爱刷吗？他说麻烦。那你可以一起休息，但不亲不就完了吗？那倒是，那啊，你别亲不就行了吗？没有，有味儿啊！吃大蒜和大葱的还真是讨厌哈。你说你们情侣之间哈，我说你们这个多买点好牙膏吧哈。那个情侣之间那个大蒜和那个大葱啊，还有那个那个味儿啊，真受不了哈。谢太难的企鹅和那个浣熊三哥，那个大蒜和那个大葱哈，真的面对面真受不了，让人就是。快趁早吧，快！我跟你说，在情侣面前不要吃那些东西啊！你要吃，你先给他一口，两个人都吃，好像闻不到味道，是这样吗？也会有吧，互相熏呗。不是，你自己吃了你闻不着了，好像是这样子。那都是小事儿，好家伙，人下不去嘴，那叫小事儿吗？那绝对不是小事儿，各位，下不去嘴啊，那很难受啊。你说吧。不是，我有时候我睡眠比较轻嘛，他爱打呼噜，我就跟他说了，或者说咱就调理调理，他说没那必要乱花钱就那。我本来我睡眠就轻，他有时候还放屁可响，有时候这边我刚睡着，他那边就放一个冬天雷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放屁吗？你知道他为什么放屁吗？不知道啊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原来不是给你们介绍益生菌吗？我告诉你个事儿哈，这个人什么情况下会放屁哈？我是研究过的，他吃多了，他会没有消化，他就在肚子里发酵，发酵的时候产生气体，他就放屁，而且是放那种特别臭的那种。我跟你们介绍益生菌的时候，这些话都不能说，为什么？他违规了，就是你吃的多，他来不及运，就跟那个机器运转似的。你吃的多，它就来不及往下走的时候，它就发酵产生气体，它就放。你吃的越多，那个放的越臭，这是人家说的啊。因为我不是吃益生菌嘛啊，我才知道这个原理，明白了吗？你们就是吃多了就来点益生菌，知道了吗，各位？啊，对，跑题了啊，跑题了啊！你说你的跑题了，我就真的跟你们说这个益生菌的作用是什么？我原来不敢跟你们说，那得违规，知道吗？对，你们别多了，就是你的投入和产出必须是成正比的，投入多了，产出少了，它就在里边发酵，你们就发胖，就这个意思，明白了吗？益生菌就是动力，就这个意思，明白了吗？啊，往下走，明白。今天没有，我就跟你说这个意思，就是人现在营养过剩了，你的生活太好了，他就这么多毛病，原来你想的都没有。继续。好，那我实在是觉得受不了了，我也需要睡眠呀，我这黑眼圈可重了，我就说我那睡不好，那原来在一块睡过吗？睡得好不好？不行，待会儿助理去问问有没有医生。就问问有没有益生菌吧，上个益生菌什么的，真的不骗你们啊！来继续。就刚开始的时候他还可以的，就是没有那么对我没有就是休息，起码没有对我造成那么大的困扰。那后面他可能就是饮食上面放飞自我了，想吃啥吃啥，他爱吃啥多吃啥，就那种的。他胖吗？胖一般般吧，有一点啤酒肚。啤酒肚那还行啊，50多岁有啤酒肚很正常。这是
我不是来要货的啊，我就是正常说我的事儿。你要我没关系，你说就行了啊。不用说在公屏上说我在要货什么的。没事，你说就行，不要紧，你不用管，你不用管啊。好，我跟他在一起，我就觉得我也需要为我的健康着想，对吧？我就说我分开休息吧。他就不愿意了，他就说那个什么我外面有人了，然后真的你跟他说，你说你打呼噜就放屁，我受不了，你跟他说呀。谢谢宁波孙马哲，你跟他说呀，你那个动静啊，上边有气儿，下边有气儿，我就受不了，你跟他说呀。我跟他说了，他说他老了还不能吃饭自由了，就这。啊，那你们那怎么办？你真是的，那怎么办？然后那个就是他说嘛，他说我就图他票子之类的，票子是什么？说钱就是了，还票子，说我图他钱。说我图他钱，然后说什么我买衣服买一两千，然后他给他买100-200，什么不喜欢打扫卫生之类的，我打扫呀。他说我打扫不干净，那我就请钟点工呗。他就说我洗衣服洗不好，那我洗了，他洗不好他嫌弃，我就拿干洗店去洗了。他就说我这样是花他钱了。你干什么工作？我没上班，我不是照顾他吗？那他就赚多少钱？他之前做生意的，然后早期吧，他还挺有投资眼光的，买了好几套房子。还有几个商铺。那你当时找他的时候，这些问题都应该考虑到啊。那你们现在你都是不是啊？那你没有工作，那大家怎么想？大家都认为你图他什么？我说实话啊，你看他比我大那么多。感情是两情相悦的，要有生理喜欢。你看你现在是生理厌恶，你图什么？那大家怎么说啊？当时还行，现在谁知道是过成这样。当时能凑合，现在不能凑合了。那我也忍了呀，对吧？那你现在忍不了了，不是？我觉得他只要不跟我离婚，我能继续忍，我再改一改，真的。当初你看，我那时候我也才刚30出头，对吧？他还不到50，我想跟他在一块儿，他经济条件不错，我就想你二婚了，对吧？我也不要求啥了，感情嘛，你半路夫妻，对吧？没有什么真感情。我就想跟他在一块儿吧，我日子能过得轻松点。就图过个好日子。我跟你说实话，我没有什么其他的什么藏的掖着，我就是这样。当时我就这么想的，所以呢，就说领证就领证吧。他们就是怀疑我跟媒人不清白，那纯粹是冤枉，真的冤枉。你们俩在一起吗？我跟那个媒人小陈儿，我们俩之前我跟您说实话啊，我是因为他我才离婚的。什么意思？没听懂。当初他追我。谁追你？小陈儿？这个媒人小陈嘛，我也挺喜欢他的，长得帅，嘴会说。他多大？挺讨人欢心的。他跟我差不多，他今年36了。我刚才没问你和小陈的事儿，我问你跟这个谁在一起吗？我刚才没问小陈的事儿。小陈，你听错了。你刚才我问你就是你们俩现在在一起吗？然后你就说你跟小陈在一起了，我没想问小陈啊。那倒不，我没有跟小陈在一起，他都把我拉黑了，我怎么跟他在一起？当初是这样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为了小陈离婚的，结果呢，我离了。那为什么要为了小陈离婚呢？我那时候喜欢他，我跟你说实话。那人家喜欢你吗？你就离婚？他说挺喜欢我的，他让我离婚，他娶我。结果呢，我离婚之后，他那边他说，他老婆不同意，离不了。然后他说挺对不起我的，挺愧疚的，给我介绍个好男人，条件不错，就是我现在这老公嘛。我当时就是也伤着心了，我说随便吧，无所谓了，反正我婚也离了，我那前夫肯定也不会说要我了，当初也撕破脸了嘛。他说那个就是就我老公他姓王，管他老王嘛。他说比你大点，大10岁也是二婚，有个孩子已经结婚成家了，不在一起住，没有什么负担。那你这个痛苦，你跟小陈说了吗？你这么痛苦？小陈把我拉黑了。为什么呀？就是后面我不是刚开始我跟我老公结婚之后，日子过得可以嘛，挺幸福的。我给他转了1万块钱，我说感谢他，感谢他那个给我介绍个老公嘛，日子过得可以。结果他钱收了之后把我拉黑了。但是我给他转钱还是被我老公发现了嘛，就说我跟这个小陈不清白，怎么的。我说你看看都把我拉黑了，还有什么不清白的？都早都不联系了。他说你为什么转钱呢？我说这没人答谢嘛。我说他确实他已经把我拉黑了，我也没有别的想法了，就这个意思。他就不信嘛，不信。后面不是他之前不是有房子嘛？我们领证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他比我大18岁，不是大10岁，我不要领了。他说哎呀，他不能。你说小陈知道他比你大18岁吗？这小陈不是骗你吗？对，小陈是骗我的，他可能是找我吧。对呀，谢谢 Mr. Z。对呀，他可能怕我找他算账吧，可能是。然后那个后面他说我给咱闺女买个房子。咱就来都来了，对吧？不能空跑一趟，那就结了吧。我说那行吧，我们看你老王给你买了套房子？不是，他说给我闺女买个房子。那个房子多少钱？能说吗？当时说要给我买个房子，不是到现在没买吗？当时说画大饼啊。现在我才理解，确实是画大饼。你说老王感谢过小陈吗？不知道，我不清楚。
好吧，你想问什么呀？我不是就是因为我就是因为跟他不在一块休息的，他说我有异心，不想跟他过日子，不是真心实意的，让我把那个卖房子的钱还给他。就是那个时候是22年左右的时候，他不是名下有好几套房子嘛，其中有一套给我了，然后就学区房我给卖了。当时我感觉我眼光还挺好的，就是卖了之后卖了200多万嘛。我跟你说，现在这个房子，他们家几套房子？4套，都是200万吗？其他我不知道。他这个房子我当时给卖了260左右。然后你看现在这房子，我又打听了一下啊，180都卖不了。那你卖的就好嘛，早卖了不就早赚钱吗？对，是，我也是觉得是这样。我还给他多挣了80万呢，我就想说，那多挣了80万能不能给我？这个没办法，这个我是也不贪，那个剩下的那钱你要离婚啊？我就假设，我最主要是不行啊，这个东西他得同意才行，如果不同意的话就得凭。这个80多万钱呢？现在都在我这儿呢。我就说，如果要离婚，他不都得要走吗？他这个是个婚前财产的这个房子，所以我就觉得吧，我给他多挣了80万呢，起码多挣了80万，不得给我点补偿吗？到时候你们俩打官司吧。我认为这个房子有点争议，因为它是婚前财产。所以我也明白，说最好的办法就是不离婚。那你不离婚，你不跟人一块休息，那你怎么办？你长期这个样子，人家不认为你有人了，你对他充满了嫌弃。是你嫌弃不？那我不会找大18的呀。我要这个人，那我嫌弃，我早就开始嫌弃了。你别套我呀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喜欢就是从开始就喜欢，不喜欢就那谁上来喜欢又不喜欢了？你这个目的就一开始就不纯，一开始你对这个人，对这个老王就没有生理喜欢。我肯定找一个生理喜欢的。我绝对不会找一个，我一看他要是大18，你给我大火箭，我也不跟你登记，我扭头就走。因为什么？他骗了我干嘛要跟他登记啊？是不是？这个老王骗了我们，骗了你，不是骗了我们，骗了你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那这个人啊，谢谢静心的啊，说好的大10岁啊，谈恋爱了，到现在登记了，啪大18，扭头就走，为什么？他欺骗了。如果体验感很好的话，你不在意的话，他大18看不出18来，你体验感很好的话，那也可以，是不是？他第一个，他这个人品有问题，他隐瞒年龄；第二个问题就是，他确实有点老嘛，就是对，真的啊，青春是无价的，不是用这个 money 能买的，就看你喜欢哪个。那你对他生理充满了嫌弃，你这个怎么过呀？体验感是啥？你不懂吗？体验感就是体验感，你不懂吗？啊，谢谢一眼千年啊，就这个意思啊。那不是他当时领证的时候，他说那个给我闺女买房子嘛，后面他就说他忙，让我自己看嘛，那我就看了一个小公寓。当时买的时候吧，我还差40万，我就从这卖房子里边这拿了40万，我给付完了。然后他现在就是不是给我又第2次诉我了吗？说要离婚。说他都诉你离婚了啊？对，他说把前面钱全都还回来。我就想说，你看你当初答应我的，给我闺女买房，那这40万就相当于你当初答应我的，说给我闺女买房。答应你的东西没有白纸黑字啊，没有写协议，没有公证啊。我当时真的没想那么多，谁知道这后面日子过成这样了？谁说不是的呢？过成这样了。然后我就想着说，你看看我能忍，真的不离婚，我可以改。你忍，他不忍了。你长期跟他分居，他不忍了，他认为你有问题。你才30几，36啊？35了，36啊。你才35啊？你忍到什么时候啊？我今天就是他，我说句不该说的话啊。他53岁，你35岁，那个明年36岁。现在这个人能那个就是你忍到什么时候？这人能身体健康8、90很正常，他有经济条件好一些。我跟他一起嘛，就是催促他，就是我问你个事儿，你别介意行吗？你是匿名连线。嗯，人都是有情感和需求的啊。你为什么能忍？你能说句实话吗？反正你是匿名嘛，都看不到嘛。为了跟他过日子轻松一些呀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，你跟小陈拜拜了？拜拜呀，他把我拉黑了吗？那不拜拜吗？因为他也骗我呀。你没有人吗？其实我想找，但是老王就是看得比较紧，就没成功。你这个人是真是说了句实话，你想找，那你没找他都容不下你，你找了他能容得下你吗？那不是我之前他也被他气着了吗？我就出去就是潇洒一下，有时候到晚上10来点回来嘛，他就说不行，有门禁，以后9点半就得回来。你怎么潇洒？就是唱唱歌去啊，去唱唱歌，去蹦个迪。
我还有呢？我也需要放松一下啊。那看看有没有帅哥吗？付费吗？那不会是刚有个苗头吗？就被他按灭了？不是，你去那个什么付费吗？你去蹦个迪，喝个酒，那咋能不付费啊？你还能不是女的不花钱，他们说女的不花钱。咋不花钱？是哪个地方不花钱？你去唱歌是不让花钱的，怎么可能？哦，唱歌是需要花钱的，是吗？对呀。哦。好，你想问什么？我想问就是说我可以做改变，真的，我可以跟他一起改变。就是督促他嘛，做好自己的个人卫生，然后我也不在外面潇洒了。那个他嫌我做饭不好吃，我就学嘛。行啊，那你跟他商量，但是他起诉你第2次了，你们俩现在还在一块住吗？在，我也没地方住呀，别的地方我也没地方去。音画不同步吗？各位，音画不同步吗？应该同步吧？我这边同步呀。你们同步吗？不同步吗？各位，对，我女儿还要养呢，对吧？我肯定的，想着现在只有老王就是跟他在一块生活是最安稳的。好，就是你说他现在不又诉我离婚吗？我不同意，这不能离吧？会离的，早晚会离的。你这么嫌弃他，你从生活中哈，就是我们嫌弃一个人，是就是都能表现出来，你嫌弃这个人，能表现出来。我尽量，后来我就是隐藏好一点吧。那你说他自己怎么不改变一下呢？你跟他说呀，他上年纪了，他50多岁，他上年纪了，他那个有些他有屁憋不住。我真跟你说实话，这个人啊哈，是这样。我跟你说实话哈，我根本就不是跟你们说为了那个什么。随着你年龄的增长，你的新陈代谢会减慢，但是你还是吃那些有营养的东西，你的身体就像一个机器一样，它来不及运转。你比如说30岁的新陈代谢能力和50岁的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人说中年发福？就是青年的时候啊，他吃那些东西，30岁、40岁、50岁、60岁都是吃同样的东西。其实这个人30岁吃那些东西，他就能很好的把他新陈代谢掉。但是到了50岁、60岁，他还是吃那些东西，他就代谢不掉的时候，他的身体的机能就下降了。所以这个时候他就会产生的屁要多一些，这是真的。为什么？就是年龄越大，去蹲的时候时间越长，他的各方面机能就是下降了。明白了吗，各位？所以呢，他这种情况下，他的胃口，他的就是他的那个胃口已经固定下来了，但是他的身体机能下降了，你让他改变，他很难的，除非这个人他很自律。就是人家说上了年纪招人烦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原来不懂，但是我不是健身吗？人呢，就是时刻要保持自律。你身体机能下降，你有很多种方式可以提高你的这个身体机能哈。第一个问题就是运动，第一个是肌肉的收缩，第二个加强新陈代谢，再就是你的平时的保养，你要少吃啊，你吃那些啊，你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胡吃海喝。你胡吃海喝，好家伙，那个他就是发酵，你有屁不放，他憋得慌，你懂这意思吧？啊，我不是不文明，我说的是实话。他这个年龄就是他习惯了他那种胃口，明白吗？你这种情况下，你不行给他是吧？就这样子，你让他运动，这个人必须要运动，你运动了，你的新陈代谢就是快。但有的人他懒，我跟你们说实话哈，我每次大餐之后，我肯定有吃个，我真吃，为什么呢？吃太多了，那嘴管不住嘴，我也管不住嘴啊！现在那么多好吃的，是不是？我吃完了火锅我就想喝杯凉的，吃完了饭我就想吃个甜品，都这样，这嘴特别馋，就这样子。所以他现在生活条件好，他又不差钱儿，那这种情况下他不就啊？你得帮他调理啊，你得潜移默化的帮他调理啊，就这个意思，你很难改变他了。我给他买点助消化的，什么的，就是就是你看他为什么就是哎呀，反正就是他得配合才行，拉着他散散步。吃什么能改善？就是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吃什么都行，就吃完饭，你的身体机能你吃点益生菌，可以吃益生菌。再一个问题就是加强运动，可以加快新陈代谢，就这样子。我运动，每天运动，继续。今天必须上益生菌，不上益生菌，我等哪天米粒上的时候，你不用问，我就告诉你，就是必须，他得配合。好，明白。不是多吃，你东西不能多吃，运动也不是一天运动的，益生菌也不是一天吃的，你们要越是上了年纪越要运动。没了，下一个问题。就是我不同意离婚，然后我再做一些改变，就是看到。但是他现在去意已决，他就认为你有人了，你很难改变他。这个上链接，回头把助理找一找，上链接这个很好看啊，回头找一找上链接。他那个说什么，他就认定我在外面有人嘛，但他没有抓到实锤啊，我确实子虚乌有，他捏造就是诽谤我，你知道吗？我如果真要跟我离婚，我就要他赔我精神损失费，这可以吗？他实不实锤你并不清楚，因为他老在外面嚷嚷着说我有人了什么的，这不是败坏我名声吗？他要是真的就是说看就是，我就想说他看在夫妻那个情分上面，就是不要离婚，
真的离婚真是两败俱伤，你知道吗？你处处充满了嫌弃，他都感觉出来了。一个人嫌弃一个人哈，他根本就掩盖不住，他就是眼里都是嫌弃，眼神里都有嫌弃，你掩盖不住。你这个地方你能忍得了，他忍不了你对他的那种嫌弃的，他都看出来了。他50多岁了，人过半百了，他什么没经历过？你对他充满嫌弃，他都看得出来，他都感觉得到，是不是？你忍得了，他忍不了啊。那我，反正我也不想离婚，我就说我改变一下自己对他的态度吧。他之前我对他挺好的，那你得跟他今天一起休息。然后我一人下麦我就搬过去了。你要休息跟他，你要是这样子，你没法在一块儿，要一起休息，要这样子。可以没问题，我一会儿我下麦我就不行。他今天晚上吃大蒜，你也来一口。就我听人家说，就是在一个车上有一个人吃了大蒜，大家都吃都闻不着了，他吃了你不吃，你就觉得味道特别的那个不好闻。对，没问题。今天晚上你就搬过去跟他一起。第二个问题就今天晚上他吃啥你吃啥啊？但是这个滋味他不好，哎呀不好忍，好像忍不大了哈。你不能戴口罩，你不能戴口罩，你戴口罩你就是对他充满了嫌弃，他就受不了。你不能戴口罩，戴口罩的这个举动就是嫌弃他。你怎么知道我以前戴口罩？那你睡着觉你戴口罩谁受得了你啊？你刷牙也不行。我跟你们说，你吃了那个大蒜和那个葱啊，都是从胃上反过来那个味儿，它不是嘴里的味儿，你怎么刷它也去不掉那个味道。就是从肚子里往上窜。对，是的，那这，哎呀，除非这一顿消化没了，去了一趟大不了，就不然就总有。对，我也知道这个不好忍啊，反正你这个日子也不大好过，就是花生米儿，我跟你们试过了，花生米儿什么？哎，你确定他没有实锤吗？没有呀。你刚才说了，你说他反正没有实锤，你的意思就是你有，但是他没有抓到。那不算呀，我出去唱唱歌，找个人陪唱歌，那有啥呀？多少钱？这还要说呀？我问一下，我就好奇啊！你问了我这么多问题，我问你一个问题都不行啊？你这人礼尚往来，不是？我问了你这么啊，你问我这么多问题，我只是问一下就不行啊？行，那个男模他不要说那个模，说人。那个小帅哥他也不贵。多少钱？谢谢刘。啊，1000块钱还不贵啊？太贵了，那么贵呢？太贵了，那么多钱啊？不是，那就唱唱歌呀，喝点呀。会拉手吗？会拉手吗？你问这么仔细干嘛？我就是有点好奇，我跟你说实话，就有点好奇。我没有去过，我只是问一下。那我花了钱了，我该摸一下嘛。好。那腹肌老王又没有，对吧？可以下手的。其实手感也就那样吧，跟搓衣板差不多，不楞就那种的。不楞是什么？谢谢蔡公子。腹肌啊，那往下滑。哎呦，就那样吧。反正老王没有，我体验一把嘛，怎么了？老王有，我也不至于。好，别说了。明白。往滑是什么意思？往下滑是什么意思？谢谢蔡公子。就是摸一下胸肌、腹肌。啊，不能说。行，知道了。不能说。我跟你说，你干什么他都知道。他肯定知道你去那个场合了。他知道，他是知道，我也明白。那后来他不是管的比较严吗？他就说让哪去哪都就得让我带上他嘛。我就说我要去蹦迪，你再蹦蹦，你的老腰闪着了怎么办？后来我还得拖着你不能这么说话。男人最讨厌就是到了50岁，你说他老，他很不爱听这个，怪不得他要跟你离呢。你说你老腰闪着，你不嫌弃他老吗？就说他蹦不了啊，别给他老腰蹦散架。那你别这么说呀，你不能这么说呀。你说你老腰闪着，你不这句话不嫌他老的意思吗？我后来换个说辞，我就说我担心你的身体承受不住，那蹦蹦的对吧？你去蹦迪他不受不了，他就觉得在你面前你嫌弃他老，他看出来了，所以他就不跟你那啥了。你这样一说，他还挺有自尊心的啊，他还有点那个。谁没有自尊心啊？你搞笑的吗？谁没有自尊心？人家50多的人不要自尊心了。人有谁没有自尊心啊？你不逗的吗？说话。他有自尊心，他怎么不把他自己打理一下呢？你说呀，你要潜移默化的影响他。明白，我就是在家好好的，就是让他收拾吧。我给他收拾，我给他洗脸，我给他刷牙。我做到这一步，我看他感动不感动。再给他买点好的营养品补。营养品哦，好，行，好，助消化的。好，行啊，那你再挽救吧。他蹲个厕所也蹲了很久嘛，有时候我都怕他晕过去了。我就怕他。好，这个事儿就不用说了。好，行吧，我懂了。
反正这个婚我谢谢蔡公子不会离，那就不离啊。谢谢蔡公子，我自己做改变吧。行吧，好我先下了。再见啊。好，谢谢您啊。